看看这猫，都8岁了还黏着娃睡觉。但凡我想碰孩子，走开，别动我的崽！看看谁也分不开你俩。你们还总问它这毛怎么不会搞到到处都是？关键它吃鱼油啊！那你倒是拿来呀！来，给你吃点鱼油养养毛。这还差不多。快跳起来！好啦，这每天来一根鱼油棒，就不怕你这行走的蒲公英了。这传统鱼油猫不爱吃，就给它试试这个绝像嘴巴的美毛冻干棒。这还没拿出来，它就迫不及待了。给我拿来！它这里面加了美毛界公认的黄金铁三角成分，鸡肉打底又香又脆，真香！这每天1包就够了，坚持吃就能看到毛质的变化了。看看乔治这毛质，都8岁了，油光锃亮，我这拔也拔不掉啊！再也不担心他俩靠着睡觉啦。